上清早早，欢迎收看今日12月26日台语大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咱来关心国民党籍屏东县议长周典伦和国民党中常委周明荣爸仔囝，那亲像是涉嫌郭台铭总统连署买连署书的乌西案，昨昏互检调约谈。审问了后，周明荣以50万交保，也拿周典伦互收押禁见。一直到报名媒体甲地方人士有关伫屏东地检署外口咧等，因为屏东县议长周典伦甲伊第三查某囝，也是国民党中常委的周明荣，牵涉郭台铭总统连署案乌西，25透早徛过甲办公室做着所早个约谈。经过侦讯，周明荣50万交保，暗过周典伦涉嫌违反连署行贿罪，犯罪嫌疑重大，审后做着审下。今日透早法院裁定羁押禁见。真正要支持郭台铭，伊嘛是为着国家的理想，伊的看法、个人看法大家无共款嘛。连署书是10月份的代志啊，这段时间郭台铭宣布无选，伊议长伊嘛点点。郭台铭参选连署期间，各地也出真济连署行贿案，潮州调社区干部等3人涉嫌每份200块收买连署书。检方调查强犯的时阵发现，潮州镇长涉嫌协助向法院成立标准。综合事情了，佮认定周典伦共款也违反总统、副总统选罢法。侦讯不公开，那我也没有比较确切跟明确的一个，就是说他被约谈的一个目的跟一个方向是什么哈？那所以一切也是等到那个检察官那边的一个说明，我们才会清楚哈。谢谢大家关心。周典伦在20日周家基表示，相信司法会刑罚被清白。不过，潮州连署书行贿案继续滚假，连议长周典伦拢羁押禁见。专案检方继续侦办，伫总统甲立委大选进程，也引起地方政坛震动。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总统大选，国民党侯友宜昨昏是针对民进党赖清德万里的旧厝的这个争议，大声批评中央，讲这么多年来拢无要解决空港大的问题，维护因的权益。也若民进党赖清德是无回应这个争议，伊昨昏是搁一摆强调讲，咱台湾面对中国的威胁，人民爱团结，爱有保护国家意识。民进党愿意伫对等的尊严之下和中国沟通。另外，民众党的郭文哲昨昏是无公开行程，伊是留几天咧准备今仔日第2场的政见发表会。向过路民众会手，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伫高雄扫街拜拜，继续求票。佮表示打击诈骗的决心，诈骗骗愈侪，爱怪愈久，因头还债还加重期刑1/2。暗过为一档，针对民进党赖清德万里流出的证据，侯友宜批评中央，这几年来无解决碳钢基主权的问题。这几年来，中央行政院的院长赖清德、苏贞昌。面对这个问题，拢无爱解决。新北市府佮公布空照图，强调建物是民国92年以后起的。过赖清德竟办反驳，指厝为民国47年都已经得咧。赖清德只是表示已经请律师进行信托定书。如果下晡是到上山静安宫拜拜，甲民众一情挨沙子，共过6战。至随时阵，伊佮表示，面对中国威胁，爱先团结人民，保护国家意识。对中国的威胁。其实，我首先要做的工作，就是团结咱国家人民，有保护咱国家的意识。小强南部的选票吴欣盈到高雄市场扫街，不止用中英台3种话甲民众问好，佮甲一情支持者翕相，有近甲南台湾民众距离。我是特地副总统候选人，请各位谢谢。国体自古无公开行程，准备26日第2场电视政见发表会，官办强调会继续主打政策，互选民了解市情拉图，别甲哪里共款，互相吐槽，爱拍无共款的选战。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新北市一间高中的国中部，昨昏有2个学生冤家，其中有一个国中3年的查甫学生摕刀挂着对方的案本甲刑砍，当场互这个学生囡仔无喘气、无心跳，赶紧送病院抢救，已经有恢复生命现象。学校是表示，2个人无熟悉，嘛无结冤仇，单纯是因为冤家才发生意外。警方已经介入侦办，也依照杀人未遂罪名，即马甲摕刀这个查甫学生移送法办。新北市一间学校8月发生学生摕刀攻击的闹会冲突。
这15岁国三查甫学生，和另外一个同学提刀违判颔棍刑砍，学校赶紧送医急救。因为口角冲突的关系，导致一些意外事件的发生。那学校知道之后，马上把这个学生紧急送医，然后后续做通报的动作。25中到一个女学生要进入上这班找朋友，和查甫同学用毋是家己班的拒绝，佮赶出教室。女同学找来另外一个查甫同学理论，双方伫教室外口冤家996。查甫同学提出刀仔攻击，互伤者胸砍颔棍受伤，大量失血，无喘气心跳，紧急送去阿东病院急救。可能是误入到班级，然后就开始有一些冲突的动作产生。老师可能有在附近，但可能没有想到冲突这么快发生。对，也许这个部分对，可能是像这个样子啊。不过这个部分是还要再理清。受伤学生利用叶克膜抢救了后，已经恢复呼吸心跳。根据了解，两个查甫同学伫教室外口冤家，教室内底老师维护阻止。两个查甫学生互相无熟悉，也无性格。新北市政府教育局表示，初步了解是误发事件。学校伫第一时间完成通报学生的一个偶发冲突事件，那校方在当下就立即陪同就医，目前正由教育局跟学校积极来协助处理当中。觉得非常的遗憾我想我会请国教署跟新北市教育局尽快对这样的案情做一个了解那也来做后续的一些必要的协助跟加强在这方面的一个防护。提刀攻击查甫学生被带回土城分局侦办，学校也被针对事件赶紧调查清楚，佮提供相关的学生辅导措施。记者综合报道。同齐来关心天气，今仔日的天气甲昨昏要讲受冷气团抑个辐射冷却效应影响，今仔日各地温度也是较低。咱同齐来看温度，来看温度。今日透早的上低温是出现伫新竹的5湄，低温是5°3。气象署有针对全台湾16个县市发布低温特报，低温会降到10度以下。其中伫新竹、苗栗会有6度以下低温。不过日头若是出来，各地温度就会开始小可回升。西半部高温今仔日有22度至25度，东半部高温有21度至23度。也若西半部早暗的温差是真大。水汽的部分，东部今仔日较高落雨，其他所在今仔日拢是侪云到好天。也若后一波东北季风是拜4、拜5会影响咱台湾，到时会转寒嘛，阁会落雨，是寒冷的天气，乡亲爱细致天气的变化。因为拜5开始天气会转寒冷，所以下年暝、看年暝天气是真寒，阁会落雨。上低温是出现伫2024年的元旦透早，低温差不多是12度左右。准备有要去迎接新年，头一逝日头光的民众一定爱穿好少。拜2时开始，气温豆豆回转来，暗过拜4受南风云系刷北。拜5东北季风增强，各地由南到北转湿冷的天气。综合各国气象资料显示，31跨年暝会有冷空气报道，强度伫大陆冷气团甲强烈大陆冷气团之间，上寒会伫元旦透早。1月1号的清晨可能是最低温，跨年当天是温度是在下滑当中的。然后这波呢是属于偏干冷的冷气团，那只有北部、东北部的迎风面比较有一些这个短暂性的阵雨，雨量比较多。专家分析，跨年暝冷空气较大冷，只有一方面，北部、东北部地区有南山的润雨，民众参加活动时阵爱注意天气变化。记者综合报道。下年伫要到啊，全台湾各地拢有下年暗花。台中就有4场。台中市政府就统计讲，12月31日迄暗，台中的旅馆订房率已经超过9成。也若一寡风景区附近的旅馆嘛，拢已经客满，已经订啊。民众即摆是较烦恼讲，到时安尼交通敢会拍夹？市府是表示，已经有规划相关的措施，会来消透车流量，也有人阵。天气这么冷，工人伫打活动舞台。年底跨年暗花是春无1礼拜。台中市政府伫主场地中央公园当地无用布置，因为今年台中有4场跨年活动。观光旅游局是统计30间旅馆的数据，31迄暗订房率目前是有到91.8%这么悬。一堆人来台中跨年，民众嘛烦恼像是坐搭车我望会过来。交通套应该是一定的，我住附近而已，然后。当天晚上其实小巷子里面都非常塞，就会担心就回不了家。如果出去一下不用走路的，真的没办法动不弹不得。市政府办的都不错啊，对，有接驳车啊，都有
安排动线都市政府都安排的不错，对，还算有信心的。对。2024幸福龙来，台中跨年夜重磅登场。除了中央公园有韩国 hip hop 的女王 Jessie 第一摆伫国外做跨年巡演，就在棒球场还有天团5月天来表演。内部动园有无天伦的艋舺表演，配300秒密度正悬的观众烟火。内山和各县地区嘛有泰雅族的跨年晚会，在活动边仔的旅馆嘛差不多拢封订满啊。台中市交通局讲，因为中央公园的晚会含就在棒球场的场地较晏，会鼓励民众坐捷运，才搁行去中央公园，因为嘛有3条免费的接送路线。捷运会营运到凌晨2点，市区公车10条的公车路线来配合延后收班，交通非常的便利。同时，今年有300秒的烟火，烟火的主题呢是和平祈福。市府强调讲，中央公园跨年晚会接送车分作市府线、松德线和水南线，提供好坐高铁、台铁来的民众会当坐。其他3个晚会边仔嘛拢有公车服务，10条市区的公车路线拢会配合延后上班。另外，捷运绿线会延后营运到半暝2点，来全力疏运旅客。记者综合报道。该乡亲同齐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联合报。去超商买物件，若是无扎现金，会当用信用卡，也是电子支付。不过，即马有5间银行陆续调整和超商的合约，对明年开始，这银行伫超商合作的内容拢有改变。银行讲，因为有算过袂好，所以考虑成本才安尼调整。来关心自由时报。这是台北的大地基泰建案爆发工地害人家厝放弃的意外，即马一栋基泰建设的预售厝传出有1/4的客户拢已经甲建商解除契约，因为平均贷款条例修正案伫立法院通过了后，预售厝若是有解约，爱伫30天内去申报。这个建案拄好是新法实施了后头一个大量解约的案例。继续关心中国时报，劳动部有公告讲，明年劳保纾困贷款政府会提出200亿，伫明年的1月初5开始申请，一个劳工上侪会当贷款10万块，而且伫旧历过年之前，钱就会拨入去口座。为着要协助经济有困难的劳工会当好过年，劳动部有公告劳工纾困贷款的申请条件，若申请的期限是敢若15天尔。一个劳工若是下资格，上侪会当贷款10万块。不过有劳工团体即马就讲，贷款钱嘛是爱还，所以呼吁政府应该想办法提高劳工的薪水较实在。即马我年底正紧就要过年咯，为着要协助劳工朋友度过经济困难，劳动部办一公告113年劳保纾困贷款的资讯，每一个人上侪会使贷款新台票10万块，目前年利率2.04%，贷款期间计共3年，头6个月敢若还利息免还本金，第7个月才开始爱还利息甲本金。只要劳工朋友觉得他在经济上面有需要这笔贷款来协助度过这个农历年前难关的话，都可以跟土地银行这边来提出申请。劳保局表示，申请贷款有4项条件：第一，生活有困难；第二，参加劳工保险的年资爱满15档；第三，无欠劳保费含滞纳金；第四，毋捌借过劳保纾困贷款，还是捌借过，然后已经甲贷款本金甲利息现掉的民众。但是劳团表示，这些民众要是干那领基本工资的薪水那领，贷款只不过是一时的解决方法，要是5万基本工资会当调悬。嘛是足一人领基本工资嘛，薪水无悬，过年的时阵当然伊就较无遐好过，所以加减10万块，互咱劳工朋友较歹过年的，会使借花，会使借一条钱才会成使用，现在是。这时间尔啦，你长期来讲，当然你爱甲基本工资要悬啊。劳团认为贷款还贷款借钱嘛是条行，呼吁企业有趁钱，就应该爱和劳工分享经济成果，提高薪水，互员工会当好过年，才是较好的做法。记者卢尚如、张玉瑞台北报道。也那中营航空即马已经对外宣布，因会分6个月的年尾奖金，包括航勤、航太、空厨拢有。嘛宣布对明年开始，伊嘛会调悬薪水，尤其是技师上侪就会加到2万块。也毋过即马当咧进行罢工投票的技术工会就表示讲，因无清楚公司是要安怎调整，所以罢工的停事也是照常继续行。
本来都是伫一年上尾一个上班日，才公布年尾奖金的中英航空，今年所提前公布，中英讲是因应全球航空业规划起来，照顾员工分享经营的成果，包括中英航空合资公司是平均发6个月的年底奖金，是公司成立以来上悬的纪录。另外，各公司照年度结算的盈余，2024年中会阁发员工酬劳奖金，但工会讲疫后劳动强度有够悬，奖金发咱的无够。公司往年大概赚60亿的时候，也是发4个月。那今年赚了160几亿，比往年多了2倍以上，那只多2个月，所以对员工来说，当然还觉得有点距离。中英航空嘛提出调薪的方案，考虑到营运物价含劳人才，明年开始地勤和空服员是平均调薪5000块，技术职顶调薪11000到2万。同时，技术职业工会讲，中英敢若对外发布年尾奖金和加薪的消息，员工未收到具体方案，但是工会诉求是加薪20%。表面上喊的加薪，但实际上是不是大家都可以领得到？我们现在目前来讲还没有办法去确认说公司实际上最后就是给到员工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果。技术工会讲，旗下中英分会罢工投票，会馆是真侪人参加，投票进行中无受到资方击败公告的影响。按算1月7号开票，工会2日嘛会开理监事会，讨论投票投了的后一步。记者综合报道。台经院有公布12月份景气调查报告，受年底赶工的影响，更有来咱台湾佚佗的旅客、外国旅客有变多，服务业甲营建业这个月和未来半年的景气拢有变好。也毋过制造业已经是连续落2个月啊，对未来景气的看法的推测，这部分是较保留。我近岁末年中，营建业正伫年底传统赶工大过，尤其是公共工程甲厂板顶建设。那服务业因为来台旅客成长受益，餐饮大小需求升悬，服务业甲营建业拢对未来半年景气的看法明显转好。厂商的一个表现上都是有呈现比较明显的一个增长哦，所以也带动了在当月份营造业者他的一个看法。而在未来半年的部分，那么由于在明年的公共工程，当然整体在预算上可望达到5886亿，那么也是持续维持在高档。到服务业参营建业看好无同，劳动部公布上新无薪假人数是9935人，比顶期增加359人，其中以制造业为主，拢因为订单减少。那根据台经院公布的制造业11月营业气候测验点93.20点，未减0.57点，连2倍。主因是美中两大经济体无确定性又源悬，加上中东紧张局势升悬。占我们台湾比重2/3电子产业，目前看法没有太大的松动。那第一个化学工业可能是因为最近的油价在前一阵子波动非常的大，但是你可以看得到，化学工业是坏上游好下游，那跟油价下跌应该是有关系。全球终端需求继续热冷，经济部也公布11月工业生产指数92.19，年减2.48%，制造业生产指数年减2.18%，连续18个月负成长，继续写入史上上长衰退记录。记者综合报道。印尼的苏拉威西岛一间做业的加工厂，24时发生爆炸，造成13个人死亡，46个人受伤。死者内底有4个是中国人，因为这间是中国的工厂，是中国“一带一路”重点的项目，也是全世界上界重要热矿的生产基地。工厂代表加紧方中会爆炸工厂，因看到工厂内底设施已经炸甲如苍苍。印尼苏拉威西岛的青山工业园区，一间硬加工厂伫24时爆炸，造成13人死亡，46人受伤，其中有4个死者是中国籍。使馆已经第一时间启动了应急机制，协调有关方面全力救治受伤人员，尽快查明事故原因。使馆还同步指导涉事企业做好后续处置。中方将继续同印尼方保持密切沟通，做好善后工作。事发地点是中国“一带一路”重点项目的工业园区，同时也是全球上大的镍矿生产基地之一。青山控股集团是全球上大的镍供应商，镍是一种应用在电动车电池的基本金属。园区代表除了对受害者家属表示哀悼，也确认中国籍死者已经运回中国。Kami dari pihak perusahaan mengantar jenazah sebagai bentuk salah satu bentuk tanggung jawab kami sampai ke rumah tempat di mana kediaman almarhum tempat tinggal.
初步调查显示，意外发生原因是工人维修用路的时阵，路内铁水流出引起火灾，刷板气，了后附近的上水管啊连线爆炸，火灾发生几点钟了后已经拍花。公司新闻电话人朋友。亚纳托尼基伫拜一的时是对我表示，因针对叙利亚也有伊拉克的北部的攻击行动，已经有灭掉26个库德族的武装分子。因为伫顶礼拜，托尼基的部队伫伊拉克北部去拄着攻击行动，所以因才会展开报复行动。伫叙利亚东北部，库德族居民占大部分的卡米什利区，这栋厝被轰炸捣毁，这是土耳其发动报复攻击。在处密切控制之下，其中一个所在，库德族人领导的叙利亚民主力量发言人夏米表示，包括2个妇女在内，所有平民伫土耳其空袭当中死亡。安卡拉表示，初步调查至少26个武装分子伫空袭当中被消灭。这是对顶礼拜六伫伊拉克北部库德工人党发动攻击造成家己12个士兵阵亡事件回应。消息人士也指出，警方也伫新库德的国会第3大党人民民主党伫东南部迪亚巴克尔省的一场活动当中，掠52个人。相关行动互人民民主党谴责是政治操作。库德工人党1984年反抗土耳其双方冲突数十年。库德工人党被土耳其、美国甲欧盟等认定是恐怖组织。根据叙利亚人权了望台组织资料，2023年土耳其伫叙利亚东北部发动118摆攻击，造成94人死亡。公司新闻恩文玲朋友。伫巴尔干半岛的塞尔维亚，因国会和地方选举传出有贿选的证据，反对派的支持者24暗时走去首都示威，而且佫想要冲入去市府的大楼，尾啊，互警方用催泪gases赶走。在赶的过程中，当地政府是表示，也有真侪警察嘛受伤，而且有超过35个人互警察抓起来。塞尔维亚首都贝尔格勒的市政府大楼24暗时互几落千个反政府示威者包围，因要求取消1礼拜前的国会甲地方选举结果，理由是有严重的舞弊情况发生。生气的示威者大声喊人民叛徒的口号，用石头、棍啊、钢片、大门甲桶啊，想要走入去占领市政府大楼，互现场维持秩序的电报警察喷催泪gases赶走。18开始，为了抗议选举舞弊，伫国会大楼内进行绝食抗议的7个议员之一的特皮克也出现伫示威现场。A jedino što je ova država morala da obezbedi svojim građanima jeste da slobodno izaberu one koji će voditi državu. Ali pokrali su, Vučiću, pokrali ste ne jedan, nego hiljade i hiljade glasova. 顶礼拜大选，国家选举委员会宣布执政的塞尔维亚进步党 SNS 以47%的得票率，摕到国会250席超过一半的席次。以塞尔维亚反对暴力为主的反对派，敢若得到23%的选票。选后，讲伫国会有得到稳定执政地位的总统武契奇，24迄暗讲，反对党的指控拢是本色甲白贼话，而且讲有外力介入的迹象。Oni koji su se zaklinjali u borbu protiv nasilja, samo su još jedanput potvrdili da su prave siledžije, nasilnici, da ruše naše gradove, mesta, sela, kuće, našu državu pre svega. Nećemo im dati。包括欧洲安全甲合作组织在内的国际观选团，讲大选有买票甲灌票等违规事件发生。对这代志，德国当局是讲，一个想要加入欧盟的国家，互人指控选举舞弊是袂当互人接受的代志。赛国选举委员会20表示，全国8000个投票所有30个会重新投票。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咱来关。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奈及利亚中部发生牧民还有农民的冲突，死亡人数增加到113个人。地方政府是表示，这场攻击有经过规划，因为有20个社区是同齐同一个时间互攻击的，嘛造成300多人重伤。继续关心俄罗斯的军方，即马是表示，目前俄军已经完全掌握乌克兰东部的马林卡这个所在。俄罗斯的莆田是俄罗斯军方拍赢这个所在，会当让俄罗斯的军队有机会进入更较跨越作战区域。继续关心国际原子能总署伫北韩的宁边核反应炉附近有测到拉伦烧的水。
判断讲北韩已经开始咧启用新的反应炉，那亲像是要制造核武的燃料。美国嘅联合国代表团有发布声明，讲北韩的这款行为已经引起安全的疑虑，嘛严重威胁国际和平甲国际安全。镜头转来，咱来关心国防部军备工程营产中心伫高雄南马溪蓝电路的工地发生公安意外，一个50岁的查甫工人，互净刷机去跌受伤，送病院进前是无喘气、无心跳，尾仔嘛救无回来。市府去劳动检查，认定施工单位违反职安法，已经要求停工，上悬嘛甲罚30万。变过期的东基区跌着工人的只脚。消防队出动13人到场救援，第一时间59岁工人救出来的时阵意识清楚，却伫送医途中昏迷，到现前已经无喘气、心跳。代志发生伫2月下昼1点左右，高雄市府劳工局宣布了后前往路检。没有在事前调查作业场所的地质地形状况，也没有采取必要的措施来防止作业机械的翻覆，而且作业时也没有禁止人员进入操作半径或者是附近有危险之余的场所。受伤的人是现场协助动刷指挥的工作人员。事故地点是伫国防部军备工程营产中心，伫高雄南马溪区南电路上的工地。经过了解，工程已经外包予施工厂商，不过厂商针对工人详细甲后手处理，无愿意回应，所予劳检出欠点，已经下令停工。那劳检处已勒令现场停工。针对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第6条第1项的部分，可处最高30万元的罚款。受伤的人到院的时状况无乐观，救急了后死亡，死因会由检察官上检厘清。施工厂商也恐惊因为违反职安法，面临上悬30万罚款。劳工局也呼吁业者一定落实安全作业标准，维护劳工安全。记者综合报道。若大架车、大型车伫高速公路顶头，若是出车祸，这车祸拢是真严重。警方即马就公布一寡伫高速公路顶悬较高发生大架车车祸的地点，计共有8个所在。若这个所在拢是车流量较大，无就是瓦近工业区，也是市区。若出车祸的原因，有的是无保持安全距离，有的是赛车赛到细神，无就是拄久捡物件。若是安尼，就较高发生车祸。货柜车驾驶无注意车况，故意北向内湖段失控连弄3台车，然后游览车驶离国三斗六段弄到轿车，造成严重死伤。各道大车颠覆事故，各受害者上济。喇叭声一直响，后壁大货车无减速，连弄几啊台车。国一北向南口加3点埔，今年前11个月达到187件大型车死伤事故，内地大车事故热点头一名。交到附近有一些这个工业区这个货车这个运输的车辆进出。那有些都会区的话，就是会有一些物流仓储中心要进货补货，它的一个交通量比较大。那以至于呢，就是发生的事故呢，确实是比较高一点。国道大车死亡事故热点，除了这个路段之外，包括北部地区、国一南向南口中立、国三北向树林甲安溪、中部的国一南向台中系统甲台中、南部的国一北向南马溪甲仁德系统等，拢是热点名单。警方分析，这路段特性瓦近工业区、都会区，大车车流量大，加上驾驶车技无保持，开车狂神也是分心，像看手机啊、拄久捡落落去的物件等，无注意到头前的路况改变，拢可会引起对撞事故。那我们这个林口交流道呢，也会针对它的出口呢，原本可能在这个就是有交织的路段呢，我们改成立体交叉。那这样的话呢，希望能够就是减少这个车流的交织，然后让这个整个就是匝道回堵到主线的情况呢，可以获得改善。大型车驶伫高速公路，高公桥提醒，原则上只会当驶伫外侧车道，占用内侧也是中线，依法会当开发。也建议伫国际北向南口交流道，正常交流道改善，毋忙解决塞车问题了后，也当降低大车事故的发生。记者综合报道。报道。为着鼓励伫外地食头路做实读册的少年家，伫明年1月13爱登去故乡投票。台湾青年民主协会一摆透过线顶的募款，要补贴明年1月12、13的交通费、甲专车。2礼拜时间有募到67万，即马拍算会开31班车，要互补助我1000人，这少年会当登去故乡投票。
返乡投票，我不缺席，我不缺席。即马离总统大选，敢若剩半个月的时间。进前台湾青年民主协会透过线顶募款，希望会当替少年人装着回乡投票车主来加开回乡专车。明年1月13，只要开113块，就会当坐专车登去投票，来减轻少年人负担。经过2礼拜的募款，协会表示已经达到67万的目标，打算要开31班车，如果会当帮助要1000个少年人回乡投票。如果超过70万元的金额，我们就会来加开从南部到中部这样的不同的班次，因为这样的需求比较多，目前的车票也已经接近额满。那如果超过80万元的话，我们就会首先来加开东部，因为台北往返花东是比较不易的。协会也希望伫12月29募款结束进前，会当装着更较侪钱。若准有到70万，会加开3条路线；有到80万，就加开10条。参加活动的学生代表嘛，呼吁选民会当排除困难，积极来投票。第一，希望社会各界人士会当正视而且重视少年人伫咧面对选举、面对投票时的困境，会当甲咱多多帮忙。第二，我想要甲所有会当投票的选民讲。明年的2024正月13号，无论你支持倒一个政党，支持倒一个候选人，这边咱倒来投票。根据中商会统计，明年总统大选满20岁是第一届投票的有103万人。协会表示，头一届投票是正关键的族群，伊希望这届的募款计划会当带动少年人积极参与投票，用手头的选票决定国家的未来。记者林旭凯台北报道。接下来关心教育部体育署伫昨昏举办体育运动精英奖的颁奖典礼，柔道的选手杨永伟连3届摕到最佳男运动员。另外，奥运的金牌空手道的女将郭晓松是摕到最佳运动精神奖。一堆体育界的高人拢来到这做伙翕相，一看过去拢是体育明星。体育署25举行体育运动精英奖的颁奖，这场重要盛事会使讲是杭州亚运的点钟落。柔道男神杨永伟是面对做伙一位的阿嬷王助理李凯，搁一摆得奖完成最佳查甫运动员3连霸。2024即在眼前，我会持续的努力，然后祝大家自己达成自己心中最想要的那个成绩跟目标。在杭州亚运内面，剩上尾5秒嘛，逆转摕到金牌，空手道女将郭晓松是含业照练的女神郭幸顺等等做伙入围，落尾得奖摕到最佳运动精神奖。想要谢谢我运动生涯中所有的教练跟老师，谢谢你们在我走偏的时候引导我、鼓励我，谢谢你们在我突破的时候拥抱我、肯定我。行政院长陈建仁在致辞的时阵强调，面对国际运动好手的挑战，咱的运动好手永远袂放弃，全力一直拼，让世界看到台湾。卓越非常好的成绩哦，我们现在变成了一个很重要的体育的强国啊，所以我们看到大家坚韧的这个意志跟绝佳的这个团队的精神哦，让国人都印象深刻而且感动哦。陈建仁颁奖新成就奖予国内篮球运动重要运动选手朱清教练刘允迪，感谢度过80岁生日的伊一生对篮球运动的贡献，嘛颁特别奖予摕到杭州亚运危机金牌的柯浩宏。记者综合报道。这几年是正时行集团旅游，大平湾内国家风景管理处就推出 Bike Tour 的骑铁马的体验游程，邀请游客骑铁马看风景，游览在地观光。游客踏铁马沿大平湾骑，风微微啊吹，享受美丽风景，会当运动、顾健康、顾达成集团旅游。大平湾国家风景管理处最近推出 Bike Tour 体验游程，后面将休困有加一个无同款的旅游形式。那大平湾管理处呢，在这几年我们把周边的景点都有建设到一定的一个水平了哈。那我们希望给国内外的游客来我们这边哦，做一个很不一样的所谓体验式的旅游。在地民俗业者甲做铁马店家结合，游程包括水上游乐设施、渔运作业、公庙拜拜，还有食食游览。踏铁马就会当伫大平湾耍几工。讲到体验式旅游，所以我们比较推动的就是自行车放慢脚步的旅游模式。那屏东县政府在我们这边也建立了 Bike Tour 2.0的自行车的
的据点。那在周边呢，我们的民宿业者也有经营这个自行车、单车馆的这样的一个服务呢。即马大铁马观光真时行，闭馆处招大家大铁马耍东港镇甲大平湾，哪游览哪做运动，体验屏东在地食食甲文化。记者综合报道。因那南投六国为着要推广在地特色，有结合文化、历史和生态，即摆是安排第三个轻旅行，带上百个游客来欣赏六国的水。南投六国乡上出名的特产就是乌龙茶，规山坪的茶园成做上水的风景。公所结合在地特色甲生态教育，沿红山的步道规划茶山轻旅行。和游客会当来感受清幽的大自然，也通领略当地的文化。我们今天呢走的这个茶乡轻旅行这个路线，沿途会看到很多的茶园，洞顶乌龙茶的茶区。那我们负责就是推广我们鹿谷的旅游观光，透过我们的解说，很多的游客会口耳相传，其他的朋友呢也会陆续的进来。对大咱湾的脚步，游客伫茶园和店内之间。哪踅哪欣赏，当着红茶就坐落来休困，啉一杯茶米茶，再过起行。全程拢是步练，运动搁通观光，望拉兼洗裤。来到这边真的很不错的地方了。一方面来这个鸟园欣赏鸟之后，也可以走这个步道。规划的很棒，他非常喜欢这次的导览。他不只是说让我们知道关于植物方面的，还有这个鹿谷乡的一些乡民住的地方、房子，还有一些古迹，我觉得受益良多。我下次还会再来哦。透过茶山轻旅行的活动，带游客体验六国乡美丽环境，也到无同的景点行搭，希望会当带动观光旅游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中华东犁溪这几冬有在进行环境的整治，生态冇改变。寒冷的时，有不少岛鸟会来这停留。中华的乌埔社区大学逐年拢会伫溪边来观察岛鸟、算鸟啊。今年冇发现新的品种，有看到乌面鼯，而且佫有看到二级保育类的骨节啊。一人一支千里镜，观察溪边有啥物鸟啊。中华乌埔社区大学逐年拢会伫东螺溪举办算鸟的活动，观察过冬鸟的情形。今年也有新的发现。像今日嘛有一种新的鸟啊，阮今日有调查到，就是讲伊面乌乌，叫做黑脸乌。迄是今年算讲今年新的一种种类。较早是帮时阮捌记录到，但是12月底咧算鸟的时阵，阮较早是也无记录到，啊，这算今年算新的记录安尼。除了乌面鼯，嘛有观察到俗称土豆鸟的小变形、落脚的长脚形，以及保育类的骨节马等等的鸟仔。中华乌埔社区大学伫东螺溪算鸟仔已经7、8年的时间，嘛发现这的生态愈来愈丰富。伫过去7、8年来，阮做的调查内底发现，讲这条东螺溪的鸟仔是愈来愈多，生态愈来愈丰富所以，阮今年嘛咧足关注到2点，就是讲，因为今年有工程的进入，包括讲咱76线，啊，还有咱的东螺溪的整治计划内底，是毋是有法度去影响到咱鸟仔的部分根据乌埔社区大学的统计，今年拢总观察到49种，计共4147只鸟仔，甲旧年比大约减少300只。推测可能甲暖冬，阁有附近时间有关系。林淑玲执行长表示，有甲工程单位沟通，伫岛鸟来这段时间先停工，希望互这阵长途飞来鸟只会当安心伫台湾过冬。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因阿里山林业铁路昨天是通车满111周年，特别甲旧车换新衫。设计理念是以台湾特有种的鸟仔阿里山迎宾鸟做设计灵感，推出富热号列车，而且用玻璃做架景。每年4月份的时，民众就会当坐这款火车看阿里山的风景。伫新火车舞头前的翕相，这台有蓝色甲白色车壳的新火车，是阿里山林体用旧车厢改装的富热号。车壳的色水是参考阿里山迎宾鸟、公鸟身上的蓝色，感觉是较黄色。车厢内底有规划包厢，驾驶的所在搁用玻璃做架景，或者人会当有无同的感受。
透明的驾驶室隔间，然后还有可以旋转的，这组列车要5列，那我们今天就是然后还有一些贴心的设计，比方说杯架，还有那个充电口。那许悦号跟福森号呢，未来我们会作为邮轮式列车的服务。那由于我们受限于我们的这个人力我们也会征求民间的专业团队来做经营。为了要庆祝林铁通车111周年，林铁除了小改新的火车，嘛来启用已经整修好势的放门车站。现场就有退休的员工讲，50年前结婚的时阵，就是为遮坐车去到喷机湖。即马看到新的月台甲火车，感觉真欢喜。阮当时来坐这个车站，嘛是伫这个月台遮啊。即摆佫改建过，差足济啊，美轮美奂啊。林铁分署除了是阿里山铁路专线通车，除了加强铁路安全，嘛有整修车站，另外嘛要提升林铁观光的品质。经过2年2个月的时间，辉夜号总算完成改装甲试车，按算明年4月投入服务的时阵，会当互民众有新的感受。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早起看世界，来关心疫情过后，即马全世界的航空业已经大大恢复，空中的交通量已经恢复到疫情之前的97%。有航空公司即马是要来抢高级旅游市场，推出几架飞行机的拢是商务舱的客机，而且这架飞行机顶头只有44个位，每一个位拢会当互你倒咧休困。阿联酋航空佫有展示一款伫飞行机顶，佫有酒吧，也佫有看的西城区景。建立这台空中巴士 A319 飞机，内面一排只敢若4个椅仔，每一个椅仔拢会让天边互人客倒休困，而且椅仔后壁无荧幕，是直接分予每一位人客一台平板电脑。这是讲全世界第一间全飞机拢商务舱的高级航空公司。Beyond 最近伫杜拜航空展展示的内部装备，一台飞机只敢若44个位，目标是5年机队扩充到32台。Also, the yields in a luxury travel are now 20% higher than before COVID. So there is this pent-up demand what we are experiencing. There are a lot of people who are now saying that this is just a sort of a blip that everyone wants to sort of get that experience in after being locked down for 2 years. 航空公司讲，对过去5年市场的发展来看，体验旅游将会是未来5到10年成长上紧的旅游方式。Beyond 伫今年11月正式启航，提供自德国慕尼黑、瑞士苏黎世、加沙特阿拉伯利亚德飞到度假胜地马尔地夫的航班。12月自苏黎世出发的来回机票。票价自1700美金起跳，差不多大票5万4，讲是平价的奢华享受。航展主办国阿联酋航空业务司长展示因的空中巴士 A380-800，同款有商务加头顶舱的顶级享受，一个豪华的酒吧加所在正看夜景。另外，这台是这边展示上水大飞机之一，伊是一间新创公司研发电动随着起降飞机的原型机。甲飞行员算入去，会当载5个人，一边会当飞250公里。What you see behind us, which is the manned version or electrical air taxi, as some refer to it, is planned to be certified and then further exported. As a third step, we would then move to the European and then US markets. 另外，也有货机版的电动飞机，目前正伫咧摕中国当局的认证。根据国际航空运输协会的资料，目前的航空交通量已经登到疫情之前的97%。2年一遍的杜拜航空展览，展出各种的上新的飞机，从客机、军机到货机，就是想要抢疫情了航空市场这个大饼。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译。因那巴西的德心加陆国家公园是伫深山内，所以无城市的光害。伫2021年时，因有摕到国际暗空协会认证，成做拉丁美洲头一座暗空公园。这也嘛是当地热门看天星的所在。当地民俗业者就和天文学者合作，推出专业教你看天星的特种行程，嘛写着不少天文迷。纽约联邦大学天文学系教授伫活龙谷天文台展示2组大型吊镜，1910年启用。迄时阵伫纽约国内如市中心，就已看到银河系、甲麦哲伦云。不过，即马因为都市公害严重，观测正做无可能的代志。
Onde a gente tem coloração puxada aqui para o vermelho, para o laranja, para o amarelo, significam as cidades mais impactadas pela poluição luminosa. 为继续推广天文知识，让大家更加简单进行天文观测，2月联邦大厦甲国家环境中心合作推出巴西公园天文旅游的项目。2011年得到国际暗空协会认证，加入拉丁美洲第一座暗空公园的德森加诺国家公园，就是其中之一。伫2月北平200公里、生产牛奶出名的圣塔玛利亚马达利纳市，伫巴西境内上暗的州。 大都市公害问题伫遮无存在，四周的关山都正做对称做上好的看星地点。 Essa sequência de estrelas que a gente está vendo aqui, elas formam a cauda do escorpião, ó, vem seguindo, ela faz a curvinha e bem aqui onde tem essa estrela mais brilhante chamada Shaula, a gente tem um ferrão. 波兰的民俗学者安娜莫斯托维克甲天文专家普尔戈合作推出专业观星的套装行程，有波兰方面暗顿甲专家指导之下观星活动。250巴西里亚尔相当代表承诺，所有参加人离开的时阵，也可能得到一张普尔戈用专业相机，大家甲美丽银河做背景的相片。 有人用上新型的手机亲身翕到大细麦哲伦星群的影像。 E dá para pegar constelações, inclusive completas. Essa aqui, como é o nome dessa aqui mesmo, Linda? Sim, astroturismo é um nicho de turismo. É um turismo que está começando a surgir, principalmente após o período de pandemia, enquanto as pessoas perceberam que estão sentindo falta de ligação com a natureza. E que a vida deles consegue ter mais valor quando ela é ligada à natureza, à preservação do meio ambiente. 离国家公园差不多10公里的马达利纳市，总人口差不多1万人，有成功之城的名号。不过最近公共领域拢使用 LED 灯做暗时照明，煞互德森加诺国家公园的暗空协会认证用要无去。 波尔戈也向市议会提前要求将暗时照明用的公园爱调向地面，来保留这大片夜头都能看到的广大星空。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 昨昏是耶诞节，上届无用的应该就是耶诞老阿公，伊爱四界去送礼物。若即马伫网络顶头嘛有一个追踪耶诞老阿公，即马到倒位？ 在飞行路线，这个活动是对1955年开始的，主本是咧骗囡仔的。这个囡仔敲唔到电话，敲去美国的军方，若美国的军方嘛有斗相共配合演出，就变做一个全世界活动。甲单已经有68年啊，是正做美国、加拿大2国的军方和职工，也有全世界民众做伙参加活动。 根据北美航空司令部所提供的资料，伫太空中适宜全球的耶诞老人，伫台湾时间24暗9点外到10点外之间，由南到北通过台湾顶面。由美国甲加拿大军方共同运作的北美航空司令部，英文缩写是 NORAD。 前身之一是美国空军的本土航空指挥部，成立伫1954年。甲后来 NORAD 同款，拢设伫科罗拉多的彼得森空军基地，是冷战时代甲抗战苏联协助的第一道防线。即马有关担负北美地区的航空甲太空防卫重任。 1955年，一名原本想要打电话给耶诞老人囡仔，意外敲唔到号码，接到指挥部。军方的大人就编造故事，讲耶诞老人已经飞到某一个所在。囡仔相信是真的，然后伊传互真侪人。指挥部变做苏梅耶诞老人行踪的接线中心。军方也安尼成立追踪耶诞老人的专案计划。当日24点钟轮班的 NORAD 无放令应该做的工作。 追踪耶诞老人是由大批社区志工来负责。The men and women, to include civilian and military from the command itself, and many volunteers from the community and sponsors, start in advance. And literally, after tomorrow, they'll start planning for next year. 今年是追踪耶诞老人活动的第68年，司令部计划伫2005年的70周年庆推出虚拟实景，甲耶诞老人同齐漫游太空的活动，保证也在测试。
那伫传说中，耶诞老人故乡的芬兰北部小城市罗瓦涅米，是伫当地时间23暗，按照惯例举行耶诞老人祭雪橇、分送礼物予囡仔活动。今年的耶诞老人伫出发进前也特别喜欢，希望真侪处伫赛车甲战乱中的囡仔会当早日有平安的生活。公司新闻七家真编译。天气报你知，咱同齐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运动。北部的温度上低12度，上悬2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10度，上悬有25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0度，上悬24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2度，上悬23度。外岛10度至20度。咱继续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祝亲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